即马人真接伫咧网络顶头买物件，或者是叫外送。毋过，这物件呢，却造成粪扫量增加。台南市环保局统计，这5年来回收量纸类加塑胶增加7成。为了要降低粪扫量，落实主管回收，7月开始，市政府会加强稽查。另外，8月伫咧永康的2个里，也要头一摆来试办粪扫袋仔透明化。 平常桥倒摆内底粪扫，客家人员无定时会甲粪扫袋仔挂好开。当场有民众随风查到内底有铁壳仔甲纸盒仔等咧内底，像安尼无照规矩回收乱弹的，伫台南即阵也有15趴。台南市环保局7月开始加强稽查，若看到无效，相关的罚6000块。有人会甲粪扫拢会掺喺内底，是安怎？就加减啦，话有话无啦。 干那啦，抓足一种乌白甲伊揽。即马开始执行，就是会经几条路线，甲粪扫袋仔破好开来检查内底内容，敢有咱的迄个厨余，还是讲资源回收物，以看到为主。如果你若是强制讲一定要等粪扫车，安尼就牵涉到违法的问题，咱就 进行处分。环保局统计，这5档纸壳甲塑胶制品的回收量增加7成，这拢是因为愈来愈侪人伫网络买物件叫外送。为了要降低粪扫量，兼落实回收政策，因按算8月到10月，要伫永康林口第2段的福华里甲信义里试办粪扫袋仔透明化政策。地方侪住户赞声支持，有力量建议政府爱呼吁厂商减少乌袋仔数量。变你源头袂咧做啊嘛，伊无做乌袋仔量就减少，减少咱就较好处理。 工作，甲因宣导，互因知影，讲当时开始要改做透明塑胶袋，安尼互阮这百姓、里民也好，安尼互因会较会了解嘛。若透明的咱会当垃圾都可以分类。 阮伫厝拢嘛安尼啊，拢有回收。环保局指出，若粪扫袋仔透明化，稽查人员会直接看敢有人违规，就免去逐包挂开，避免拖到倒粪扫的时间。因讲试办若效果袂歹，会扩大推扫。记者苏台南采访报道。